大家好，这里是项目学社，一个优质的网创项目知识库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抖音最新 AI 美女换装跳舞无人直播互动玩法，含全套开播教程加软件加素材。获取课程我会放在视频最后。礼物互动类玩法，直播间粉丝通过刷礼物可以自动触发换装跳舞，互动性十足，礼物收到手软。没项目做的小伙伴，不妨试试这套项目，无需真人出镜，全套课程工具已经为大家打包好。课程地址：3w 学社.cc。